敦煌, 祖国沙漠中的绿洲, 古代文物的宝库, 莫高窟, 无疑是宝库中的明珠, 它保存着无数古代不知姓氏艺术家的手绘珍品。 这里所叙述的 是其中一个古老而优美的故事画赞。 使者，你们迷路了吧？我给你们引路，好吗？感谢了，请吧。 请跟我来。 救了我的孩子，怎么报答你呢？不用报答，祝你们幸福。哎呀，别害怕，我来帮助你们。 你们饿了吧？我们到无忧无虑的地方去，那儿一切都会有的。
风春光你们早，花儿快开吧。朋友们早，景色好，景色好。大家好，这些花儿你们爱吃吗？啊？见神鹿，万福安邦。遇见神鹿，吉祥吉祥。九色鹿，谢谢你救活了我的这些孩子们。九色鹿，九色鹿，我看到一些带着刀枪的人在唱遇见神鹿，也是你救了他们吧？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你就会大祸临头的啊。黄英姐，多谢你提醒，不过人们总有良心的，哪能忘恩负义呢？还是小心点好。他们都有刀枪。嘿，卖药卖药，专治蛇咬的灵药。嘿，大家来买呀，快来买呀。戚夫人呐、啊，我再去采更多的药，捉更大的蛇。这面。救命！自从你救人之后，我一直担心他们会出卖你。救命啊！啊，有人落水了，你要小心呐！谢谢你的提醒，你别去。什么人？为何落入水中？我、我是个买卖人，来到山中采药，不料失足落水，多亏神鹿相救，永生永世不忘啊！生命可贵，怎能见死不救？但愿你不要把看到我的事说出去。我绝不说，小人对天起誓，如若泄露，满身生来不得好死。Thank you.
启奏国王，使臣等在贵国边境呼吁大雪迷路，幸有神鹿指点，我们才得脱险。此鹿非比寻常，能说人话，身毛九色，闪闪发光。神鹿降临，祝贵国鸿福齐天。啊，九色鹿可真美呀！哼，谁稀罕这些？我的王后，陛下，我要九色鹿，我要九色鹿，你就依了我吧。此鹿行踪不定，何况神鹿吉祥，不能伤害，你就免生是非吧。啊！什么神鹿吉祥，不能伤害，分明是不肯依我，我一定要鹿皮做衣裳。可找不到它也是枉然呢。我身为王后，还不如一只鹿。陛下竟爱鹿不爱我，活着有何光彩？罢了，三天之内卧病寻死。嗯，也罢，我颁发榜文，普告全国，寻找九色神鹿就是了。谢陛下洪恩。国王重赏，捕捉九色鹿。我才不呢，为什么要伤害他？找不到他也是枉然。快滚下去门头。莫非天赐，该是我的福分来了。让我马上禀告国王，快走。不行，我对天起过誓，岂可违背呀？哎呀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国王昭告全国，出榜重赏，为寻九色鹿，如有人知其下落，因而捕获者，官封一县金银满斗，此赋。九色鹿啊，九色鹿，并非是我不义，而是你的命运不好。
既然你救了我一回，何妨再救我一回，用你的性命赐给我一生荣华富贵。神鹿被我发现，是老天帮忙，金银官禄是我的福气啊！起来，有你好日子过了。我要做官了，我要发财喽！启奏王后啊。这歹徒接了王榜。什么王榜？寻找九色鹿的王榜。去问问。是。王后问你为何接此王榜。我看见九色鹿了。回禀王后。啊。这贱民知道九色鹿的下落。快把他带去见国王。多人，我必须赶在他们前头去告诉九色鹿。就在这一带。九色鹿，大难就要临头了，这急死我了。哎呀，你怎么还睡在这儿？嘿，九色鹿，快醒醒，醒醒啊，国王派人来抓你了。放心吧，他们找不到我的。这次是真的来抓你了，是那个落水人带路的。哎，他们为什么要抓我呢？要是找不到神鹿，我岂不就犯了欺君之罪呀？就在这儿。神鹿在哪儿？就在。什么就的？在哪儿？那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哎呦！哎，有办法了！哎，谢天谢地！我叫九色鹿自己跑出来。再管闲事了，国王正找不到你，你要是再露面，岂不就要断送性命吗？有人遇难，怎能见死不救？哎呀，你不能去，不能去！救命啊！是你在喊救命吗？
啊？你为什么要带人来抓我呢？王后要你的皮。给我瞄准。是。射死他。你们听着，我乃鹿王，巡游贵邦，栖身密林，救人劫难。一天，我在水中救起了一个快要淹死的人，这人现在就站在我的面前。他违背誓言，恩将仇报，真是伤天害理，天地难容啊。终于是你自己葬送了性命。生命虽然可贵，而卑鄙和邪恶的生命终究要受到惩罚。Thank you.